澳門特區政府主動緊密對接國家15.5規劃，全面貫徹落實總體國家安全觀，將推進維護國家安全相關重點立法，不斷健全完善國家安全法制體系。同時，會大力推動大安全理念普及化，持續創新多元開展國家安全教育，不斷強化全社會國安意識，加強維護國家安全執法力量，提升警務人員執法能力，提升新興領域國家安全能力，並持續強化網絡安全軟硬件實力，織密網絡安全防線。常態開展警務部門突發公共事件演練，有序拓展國際反恐協作，不斷提升反恐實戰能力。特區政府將攜手社會各界，推動實現法治澳門、活力澳門、文化澳門、幸福澳門，奮發有為，開創澳門35新局面。